心，有这点信，阿母啊，一定调我这个心啊，因为母娘专门咧医心病，咱的心病啊，真药是无法度医的，世间的真药是咧医假病，就是咧医肉体的病，但是这个心灵的病啊。爱母娘一贴，所以讲母娘伊讲的是心法。我头一句拢讲心，无形，这天意，道灵归元，道性质，顺着通灵这个指示，金宝啊，传灵啊，接神。就伫身体这条灵性，是咱顺家显的性，无形的灵性转入到通灵，伫咱这么顺的心意，啊，咱会着母娘顺心啦，这是清净的天界。普地咱稳定这个神，我有回报这条灵性，得通清净的本性，是咱顺着母心回荡先天灵源，真理通灵这个天界。使咱回报清净的自在，这是咱回到的灵性。你爱转回啊，清净的本性啊，是咱有运转路程，普咱先天这条心意啊。你有这么顺的天性。心工啊，劳心，上冲这点气，转咱顺家的天性。我有这么顺的天命，落在咱清净这条心啊，灵也显化。只有静下来，这么顺的意思，都是出现咱的心，无形伊的原性，是咱清净的天地，转到原天的本性质，无啊伊的灵源。只有顺家心清，咱有一点灵气，使咱恢复这尊神明，拢是清楚这条灵魂。阿母啊，有阮的心意，传到清净的天界，使咱清净。原神啊，无形这个天理，就顺着通灵这个天元啊。这个无形是阳带阴，阴带阳啊，伊是融合啊，合化的。咱有现主是的天界。是咱要讲出着清净，我有顺家的灵气，接过先天的顺利，灵又正法的天性，我回到这是顺家的母性，无啊，
伊的灵性，顺着稳定这间气，这是先天的灵性。母啊，爱咱归元的清净，你有这间气，我有行回来顺天。无形的法性，爱咱行的清天性，这是原始的天性。神功啊，咱的主宰。无形的法性，爱咱行的道灵，现咱青天即工开。我有母娘啊，这条神啊，顺家啦，这是咱行的通天神，转咱清净中母娘啊，伊的灵性啦，顺家安定这个天，咱只有行母娘啊这条心性啊，显贵是灵源。母啊，有法的心，这是咱清楚一点灵性，恢复顺家，咱的心意是母娘一点心，直通我的心意啊！这是主要通家己的心神。咱只要这个心会发光，神啊，伊就行路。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缘。咱爱心啊，稳定啦，回到正法，这个灵性是为公无私啦，是以明无暗啦。真理这个天元，母啊教咱心啊爱转爱转，今日只有话你才会转才会转啊，是咱这点灵气，咱用着清净这条心神，恢复元天这个灵性，落地顺家。这尊神明恢复这点灵源，阿母啊转咱清净，这个神明啊，灵源回到正天地，是咱出窍灵机，灵有这点性，咱爱有行的通灵。有咱一点清法界，咱再来行顺界自在。母娘啊，的灵气，我带有这么单纯啊，这个精神啊，无形伊的天界，咱以清净顺落来啊，一点回母的灵性。咱爱通灵，这点心意啊，这是主要回报的天。我爱行的正法的心，拢是取得先天灵。我行向无形上这个天理，这是归元这条灵性。转个这么清的心意啊，灵也天元，是咱顺家心境，显露是正法界，行回清净顺心性，是母娘的天性，带大我即马这条心。平静啦，
这是兑现咱每一个人的心的作用。我行的是善知识，即嘛是讲我家己哦。最主是回天灵，安住是无良心，发挥先天的无义。这是咱清楚脑海中，普咱无娘这尊神啊，在在。咱即嘛讲重如泰山嘛，轻如鸿毛嘛，老基都栽落来啊，心机扑扑跳嘛，无一个注定，无一个注意嘛，人掉伊就对人掉嘛，是咱。一点灵气，咱爱现的是清家己的心定掉的，这是在世间无你们心法。我头一句每一课拢讲心，无娘讲的是要医咱的心病，要咱这个心嘛有稳定有作用，安尼才会当开出。阿母啊，生咱迄阵赤子心嘛，是咱一点灵性，是母娘啊，即阵心灵啊，天真就是上通上天，互咱即个真心真性，是咱要找到即个本性啦，即粒红记记的红圆啊心。是咱多加一点力，转回啊清净中的善意，无娘的天愿，顺咱清净即间气啊，因为红姨啊，伫无娘母亲的腹肚内底，是先天嘛，靠老母呼吸。伊伫内底有无？是接先天的气嘛？伊无伊家己的注意嘛？肚脐加开迄阵，就是阴阳分开啊！啊，咱正是阴阳要合啊！这就是咱要讲的心内底，即粒种子的源头，打分开先后天。迄时阵，你有一半先天，加开就一半后天嘛，阴中带阳。阳中带阴，这就是咱要讲的天性。咱以清净这尊神，无形这个灵性，开源见母这尊神明，这是出咱的先天性，爱咱现的这尼啊清。你有一点落家的天理，我再来倒转啊，回报这条神意啊，拢是无形上这个天才，现在咱这么清楚，心有在，心有在，你就永远不移不变啊，是咱恢复通灵。一点气，都有咱金母娘娘啊，回心定。这就是讲，咱做人爱定着啦，卖当兄啦。有咧讲，迄个查某囡仔若真来当兄，无代无财。咱闽南语有真济迄个好话，有真济劝话的话，是咱。一点灵性，要来讲到顺家，这尊神明，都着敬天的本性。金宝啊，罗家贤英啊，我爱是咱照母娘安尼做，甲母娘有相样，无放样，只有这个心念啦，无第二个心，只有这个定愿念念，无其他。这个定法啊，是咱
一点灵气，见到金宝娘娘啊，伊的心神啊，天元是路径，咱爱是这点气，通咱的脑神啊，这么顺势，真济人嘛，伊讲神啊无我来无，我都不晓讲，啊，这就是咱即马讲迷思来多啊。老师给你刻一个有无？你这个神一定爱转啊！哦，你的脑中神一定爱静静较清啊！你家己的自性神就出来啊！不是什么神来教你啦，这就是咱要讲的啊，自然的法门啊！你的心若清啊，道神降下来啊！是咱要讲的心神甲心灵拢同款啦。后天你这个心嘛，莫甲设定，哦，莫有你即卖要讲的是虾米好诶歹，哦，啊，你要见的是虾米物件？日有所思啦，啊，夜所梦啦，迄拢唔免安尼想，迄是你假啦。你只要乖乖，啊，只要听母娘，只要你家己心静会出来。先天那个灵泉就自然无啊啦，你爱生就生啊。所以讲，咱的心爱做主，今日要讲生，你要传生，心定掉咧，和这条元神来扶啊，色神坐在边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咱再来行正天的灵性啦。元神在在嘛，照小色神需要的时阵入来呢，唔是讲阴中带阳有无？阳中带阴有无？你咧讲先天，嘛照后天来解释啊，啊无你讲袂顺势啦，切袂入来，咱这个重要的性质啦，是咱一点灵气。要来讲，就顺家这条神，是母娘这个天界，行回正理啊，心自然，恢复天理这条灵性，只有来讲就顺家，今日是母娘的车勤啊，的驾驶啊，孙母娘指挥要往北。来中立，来桃园，来台北，咱就来驾驶有无？开车互母娘坐啊！啊，母娘讲较高端的就对啦，较高尚的，讲叫做乱车啦。咱即卖讲汽车有无？有较低，六七十万的，有七八百万的，有两三千万的。较早设计好做，讲叫做大白牛车啦。哦，啊，就大白羊仔车啦，这个、意思。较好就是大白牛车，来就马车，来就羊仔车，来就鹿车。较早有三驱，哦，车哦，它大意哦，做驱，是咱本源路径啊，是咱传递先天神之命。这世人。咱只有了解家己的细胞呢，咱内底有八万四千神，所以讲是要让咱这个撇，撇是恶的嘛，哦，今日恁讲的三魂七魄，要归到这么的圆，那三魂七魄加起来都十方嘛，圆圆圆，是元天这条灵性，是咱来讲出家。清咱的心，有咱路定这间气，显露顺家，咱的心性啊，这是通灵，这个天意，顺着灵家现正啊。无啊，也当讲的是这条天管，咱有这条清澈的心带动。灵
也发生，是咱一点清净，咱有元天一点气，再来讲行路心，真理是天性，爱咱恢复是天性，无形啊，也灵源。这是咱清楚一点气，爱咱顺着通灵啊，这个心性，咱的七品，就是咱即马讲，咱所有的目睭一片，耳啊一片，所以讲片就是废水啊。哦，咱目睭会当讲，这个目睭有咱即马讲出来的。颜色类就对啦，颜色水啦，鼻啊，你嘛鼻膏嘛鼻水啊，耳啊有诶流耳啊膏啊，迄毛水啊，嘴毛水啊，哦，皮肤毛水啊，咱内底脏腑哦，五脏毛水啊，六腑你食落毛水啊，身躯毛有汗水啊，是咱一点灵气。要来讲，就顺家，这个天性嘛，这就是咱要讲出着先天，咱的灵魂。即马咱是用灵魂咧讲话啊，带动着咱的机体啊。哦，这个机体就是讲，你的手一支，你的脚一支，这个支，唔是灵机，这个机，是咱一点灵气。要来讲，就顺家。通灵这条神，咱要抓定就是这个神啊！啊，神呢是无形象嘛个呀，咱是看无呀，一来去无形状个呀，是咱行个家己个心情出来啦。啊，你才有法度画嘛，画你现主是个主心嘛，你这条心路你修通嘛，不崩壁嘛。啊，方便就阻碍啊，业力就来啊嘛，意外就来啊，是咱一条正天的顺利，要行到咱的心内底啊，通灵啊，这个善意啊，价值无上哦，我都去估计这种价值性啦，是咱一点灵气。咱来行的是通灵这条心，母娘伊心法，世间讲话做甘露啦，哦，一点化万千呐、啊，哦，会当属于个亲像瓦梁安尼啦，是咱一点灵气嘛，要倒转凌空，这个圣意呀、啊，是咱。一点灵气，要来讲着显明啊，咱的心。这个量一算大，当时不紧。孔子回老子啊，你若有看到一篇，你就知啊。孔子的学生，伊讲啊，你去回老子，啊老子功夫比你可较好啊，较歹。孔子伊讲，我会当形容。老子敢若亲像一只龙，我有看伊头，都无看伊尾；我有看伊尾，都无看伊头。变化万万千，表示孔子的学问啊，深过深啊，玄过玄啊，妙过妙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要来讲着对现，咱的心定，灵的天价。咱爱是清净的自在，所以讲母娘的囝，伊即马咧招贤纳士，就是讲咧收集这贤士啦，这贤人就对啦。所以讲母娘伊在讲良方，一个查某囝，一个后生，是咱以一点清楚的发觉。咱要行的是顺灵这个自在，
你直接切掉啊，朱雀，你要修家，改变，敢那亲像讲啊，天机来则变咯。恁姊妹咧讲啊讲，孔雀，孔雀你要个修家会变凤凰，这爱一段一段，无修持，你都无法度转回咱原来迄种样嘛，真高。真高贵的哦，气质真好的，你所有这个心发下的，拢是水当当的。国语讲叫做精神美，大家上界标准的，价格上上界高的，这是咱的好话嘛。你修到这个程度，就是讲点心嘛，哦，互你卖，互你卖。变明的变水的，是咱一点灵气，是咱见到先天的顺定，有咱一点灵气，咱带有清净即尊神。世间讲我灵气变未过来，咱即个闽南语，灵气作用嘛是真好，因为咱对灵界嘛。爱用灵语来表明嘛，但是你灵语一定爱变咱现主时你讲的话啊，啊你才会当知影你这个心，甲对方的心，要安怎来收集，要安怎来做一个连接，做一个沟通，安尼心才有法度连心嘛，带人爱带心嘛。咱修持心爱人心嘛，所以讲你爱符合，你是倒一条路线诶，客人诶，山地，哦，是倒一组诶，咱是闽南语，闽江南平诶，福建闽江南平诶，所以咱就用闽南语，有诶讲做河洛语，哦，河洛洛书，伊所有。主地咱这老祖传落来这个话，是咱道家这种灵性嘛。初期心无静，你就是迄个时代灵嘛。等到你这样慢慢啊熬会过来，你用功有够啊，你这条灵切头有够啊，你就变现主席的话嘛。有诶带丝，有诶带骨嘛。今天咱是一句一句、一字一字解释嘛，这就是当白话啦，是咱一点灵气。咱再来讲顺着通天本源神呐，无啊，伊只有讲天意俩，因为咱是灵修啊，倒转来咱的圆满头啊，圆就是头啊啦，但是咱要搁加加中啊。这是源头的源头啊！咱观音佛祖，伊顶面阁一尊佛祖，这就是讲观音佛祖，伊就正发明如来佛祖啊，顶下那阁加一个佛祖，西方阿弥陀佛祖，大教主嘛，是咱一点灵气，要来讲就顺家，咱的天性嘛。西方只有名称无同啊，有的是阿弥陀佛啦，有的是无生老母啊，有的是无极老母，迄、那个缘啊，咱咧讲的是讲，即马上界统一的，就是咱讲天缘，卖当讲是无极，卖当讲就是妖敌大圣，哦，伊这里所有的修改。是圣贤啊，至圣啊嘛！有诶讲叫做大元君，有诶讲叫做大天尊，有诶讲叫做大诸尊。字啊，意思拢共啊！哦，你慢慢讲，哎呦，啊你是虾米物件？你大天尊、大诸尊、大元君，就修甲伊心拢平静啊，无分别心啊。啊，世间话，你啊甲母娘学，你唔免直接变来变去，
永远你嘛袂惊出着现主席，你这个万定位啦，拢甲你炸咧啊，拢是你心起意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母娘一家我，一定爱写这个主宗，你袂当执着伫遐，你袂当逐工这个心，我要讲足好诶，互大家听，要我练甲足好咧，我会写。想啥就有啥，这拢是家己主动家己啦。修行只有自然的来调尔尔，心里来藏。无你爱我讲的，我愿意接受到，我绝对无反抗，无抗拒，是咱一点灵缘啦。都本来都无敌人啊，你抗拒要做啥？无好无歹啊。这就是咱咧讲的灵性啦，一世人咱转的天命嘛。所以我是为底下拗起来，拗起来当讲，佮说来真侪师姐、师兄，嘛是对灵异一直拗，拗到大家当讲白话。哦，你啊讲较早春节，唔知讲几年，慢慢才拗转来。阿边啊，师兄，你啊看，即马讲了嘛是真好。啊，这就怎？你练无够啊！哦，你来时阵，你就真正爱练，练你这个命，练这种。要你讲什么话，我讲的是北京语，要做国语嘛。是咱一点灵气，来讲到清净，咱的圣意呀。啊，你当初做，你这个灵气，哎呦，啊，我这个日本腔，哦。啊！我就敢那山地腔，啊！我就敢那闽南语腔，我就敢那客人腔。迄是咧读幼稚园，升起国考一二年，三年啊，你就搁知影代志啊，你袂当浸伫遐。是咱咧突破啦，咱对灵诶无形啊，咱要抓定着一针啊，这个度数嘛。咱文字只有讲度数尔嘛，你有几多心量，你有几分家，咱只要这个地球有几多咧生，天经地位有几多，咱这个手是一零三百六十度，拗过来四十五度，是咱一点灵缘。母啊，你讲是心静，逻辑嘛是咧讲几多嘛。母娘啊，伊要依咱身边嘛，讲几多嘛，是咱一点灵气，马啊，母啊来多，咱五啊主多，是咱一条正天的法性。咱来讲着顺家献亲，是咱一点灵气，归着清净咱的本性。无啊，只有讲天界，咱人若放弃执着啊，你就当敢像讲看破啦，自在放下啦。虽然呐、啊，念经啊，念经，你这个心在清啊，啊那无你就是落脚脚啊，执着，我怎啊要做啥呀？今仔我心静伫遮，世间的代志我全放啊，点外钟啊？我心清清清啊，照老母啊这个真意啊，来带大我这条灵啊，开始就是做机啊，学灵的话语啊，讲出着灵语灵文啊，是咱一点灵性，开源转到清天心啊，你会当讲真正的灵语，大母讲话啊，天地。甲母啊，甲所有众神讲话困难嘛？安怎讲？伊无这个身躯啊，神伊爱靠咱人嘛。这就是咱讲救力啦，咱再能力啦，神真巧嘛，伊靠咱人的体力嘛，靠咱人的精力嘛。啊，这个气在当化，伫你即马这个脑神嘛，
讲重要的话嘛。啊，这就是传授传教啊。元天有路正天神，路伫顺家母牛意啊。母牛甲我老狗嘛同款安尼啊。你只要心有专，你只要练有丰富有够，你这个气就当清啊。但是清你内底要有路啊。所以今天日我有这个身躯啊，哦，还有这个血水啊。照着这个血水，我才有这个气产生啊，气饱，我这个神就明光啊，神明光，我就会爬起头壳顶，爬起虚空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这个线路给咱引的啦，自然的物啊，加入来，咱咧讲个能量啊。是咱出原天的灵性，咱爱顺家献的清。人啊，你若练无够啊，天啊，你若练无够，我都变更啊，更到永远袂熬啊。天啊，你搁较好个天啊，总一天伊会熬会生生啊，是难嘛？是咱要讲永远呢？甲暂时用安尼来分嘛，用安尼来拖嘛，咱这个心是无爱变啦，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顺着这条线嘛，所以讲咱这条心就是讲山，山内底有叶啊，咱叫做叶山，哦，叶山是为倒来，昆仑山，对海底。迄、那个地面滚起来，从昆仑山就是咱咧讲的西藏。西藏有一个科神，科神过去有一个和田，昆仑山卡专门出产着玉的玉啊。所以讲是安尼来讲，咱再当讲会通啦。昆仑伊就阁滚甲咱的西藏去，西藏。就是佫出着咱即番咧讲啊，珠穆朗玛峰，咱讲个做圣母峰啦，世界上悬诶，有八个国家，迄粒山啊，有分做八个时山，八个国家，拢是讲迄粒山伊诶啦。安怎讲？山拍到伊诶国土，所以咱有形诶，只有讲。咱叫咱即马咧讲圣母峰，咱台湾讲个就叫峰，玉山呐、啊，哦，玉山峰嘛。但是咱即马咧讲个是西弥山，哦，西弥山伊是可现可无啊，哦，咱再讲个做法身，哦，咱所有母牛个法身，从法身，你看敢若亲像山，敢若亲像云。一个会献母牛的金身，搁好献母牛啊！伊的金面，唔知有无咧甲阿问讲，啊是会做面包是真诶假的？啊敢收贴会做面包？啊是虾米是真诶？我讲呐，金光金闪闪啊，超过咱人看诶啊！遮尔大搁遮尔金诶力量，迄就是真诶啦。金母就是安尼出名的啦，啊你若拢白，啊就是功力修无够的啊。咱咧讲个地府，你定来看这死人有无？来未讲话啊，啊就敢若亲像较早乌白安尼尔尔，安尼真诶假有无？功力有够，佮无够有无？咱就是是咧修迄点光尔尔啦。以后你就莫去问我，哦。所以讲，咱是咧讲金光。唔是咧讲乌白乱染，这个无光诶，浮浮浮浮诶，遮诶，这就是境界问题嘛。母牛要带你看天地嘛，甲咱人诶心咧平常时斗阵这个性嘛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都正歹讲啦。境界无够诶，有无？你囡仔安怎甲讲，伊都未春车。是咱一点灵源，啊！
爱咱来讲，要静心啊，修团，到了真理的灵性，开源转到清净。这个清净是咱即马规身躯的气甲调歪，甲咱这个神，你这个力量拢无开，你这个神卖阁讲走去啊！清净是安尼一刹那，你会感觉心有接受到咱虚空这粒真人真正，这才是清净，是咱原始这个天性。开元转落是天命啊，元神的精甲色神的精是天差甲地嘛。天人之别，你知无？天就是上天啊，人就是土地土肉。啊，这青的甲绿，你看差有济无？是咱一点灵气嘛。某年要嫁我，会知影。所以讲，伊是强调，搁强调，欢呼，搁欢呼。阿良，你也讲甲这么热情，塞甲内底内底，即个冤人，啊人就是慈悲啊，人就是博爱啊。所以讲，咱要讲甲这么啊慈悲，这么啊重，这么啊宽的爱，要拨世间的迷，那就是悲啊。迷就是苦，这就是咱要讲的天性啦。打修行哦，伊上爱问诶，哦，啊你心在舒服，但是迄都无重要啊。我要来甲你解说，你嘛听无啦。你都幼稚园，搁国校安尼尔，你都认真注音哦，波波摸摸哦，人家讲 A B C 算术。哦，就加虔诚，你这心会晓。观天不见无牛心，采咱顺家的天性，这是咱见到先天的本性，行回清净咱的本领，得到清净这点滴，咱就放。顺着通灵的圣意啊，是咱恢复这条灵性，这世人咱顺解清净，无啊爱恁这个心啊，净就是明哦，你到这个光的金哦，嗯，啊这才会当学到母牛伊的品种哦，伊的原型哦，哦伊的原态哦。是安尼来看，你才会入神呐。啊，若无喎，伫你这个身躯外口这个声音有无？迄是色神。所以咱要食的，是心内底这粒精子，这粒基因，咱叫做子族甲分族嘛。是咱一点灵性，啊，要来讲着通灵，上苍。有某的天理，我爱有平静，这条心气啊，拢是顺着正天的灵性。金宝啊，搁再予我清净，因为母牛一丁一丁甲我教，就是一丁一丁，我教过有无？搁较深，搁加教，无后会拔掉嘛。有后我寄伫咱即马这个海绵体嘛。双果体嘛，啊！你这个海绵才有这个真精有无？来数嘛，啊！你才会当精阳精通啊！啊！你甲嘻嘻哈哈有无？神官无入来有无？啊！就鬼神两方面伫遐烧酒尔尔，你伫遐争端烧钱尔尔，道理无法度去讲甲清楚啦。正的有正的都富的啦。有水的就有肉的啦，有悬的就有低的啦，无法度去讲甲两相全嘛。啊，今仔咱是要讲甲两相全啊，无抵抗的啊，哦，无反派的啊，啊只有啥融合中和尔尔，阴带阳，阳带阴，
看他要安怎用有无？要讲后天，你就讲后天；要传先天，你就讲先天呐、啊。啊，这则是咱顺大自然的生变嘛，是咱一点灵气。咱爱顺着通灵嘛。你即马这个经、这个文讲较水，阿妈嘛是甲投入着咱大自然嘛。哦，到尾啊，你所有讲佛啦、道啦、儒啦，这智性啦、这老祖啦，啊，这嘛是拢甲塞塞落去大自然嘛。爱在当主人生活啊，伊在当应你现主席的心感需要啊。大自然就是这么多啊，就这么啊，天生就是安尼来啊。是咱要讲到咱的本，啊本你都唔知为倒来嘛。咱只有讲大自然安尼生出来，多就是就是如此而已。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行。通天顺定，这到尾又讲说执政在咧办，哦，你只要心来甲这个性，来甲这个神，哦，你来甲正，哦，啊，这个正就是咱即马讲正道啊嘛，你的正心嘛，你的正见嘛，哦，这就是咱要讲的，你现主时，这个心就归中正，归正中，归中和，归和合。这是咱即卖咧讲，就融通通灵啦。真理是天发界，落伫清楚这个脑海，灵也天性，就集中我现主持的心。今仔爱我会当明显出现心内底这种精华，啊，精华做啥？甲无量心通心尔嘛。咱所有是这个心要归心体嘛，归一体嘛，天体明体，上苍的天意，咱爱行是顺性嘛，显露是天发心，落来转的是天意，今日当照灵啊来讲话，就是灵差神啊来做主啦。我今日是要讲内行的，咱会当用安尼来修教，师啊伊就知影。你这个气关掉咧，拢无关低音，这就是力啦。你看咱咧靠过你来听无？你讲确实有影听到啦。你咧靠近，你真正西来北的气，未去安尼烧垮落去。袂讲小可去掂起有无？内行伊就听有啊。所以讲，咱一定爱积极啊，一定爱养气啊。咱母牛伊是精神啊，但是这个气无讲啊，气是五行的中气中土啊，嘛是咱即马三化气顶的正气神啊，是咱。一点灵气啊，三话要起顶着啥？你精爱霸啊，你气爱足啊，你神造这种明光啊，会当行到上界温和的、上界自在，这个头壳顶出虚空嘛，出窍就对啦。唔造做三话起顶，起就是集合，顶就是山尖，山的顶悬，上界尖的。我去迄个圣母峰啊，伊迄个山头啊，一年通天哦，无一个月，通去看迄个山头啦、啊。安怎讲？拢云压咧啊！祭奠就是这个意思啦。哦，所以讲你若去看到迄个人甲你报的，你记掉咧。哦，原来迄个祭奠要甲天相通，就是迄刹那尔哦。迄、那个云就是敢若白纸，甲你压咧，安尼才讲会深入啊。是咱一点灵气，是咱顺着通天。啊，母娘啊，生做安怎？母娘都无相啊。咱只有讲用着发性，用着发界，用着发心，
我只有讲啊，母牛就金庙啊，就亲像金啊安尼，永远袂损的金色色，会生人的肉，会予人向往。真爱这么金啊，啊，搁这金这么宽，规个天拢光影影。一幕你若甲想安尼，阿嬷你看到真正的神，伊会讲话，伊就有这个金光啦。神啊，伊是咱即马有话讲得出五彩色的光嘛？但是咱即马要修修到源头，只有金光尔，西方白金啊，是咱一点灵气。要来讲甲遮尔清楚的天性嘛？你有三宝之顶，才有五气调元啊！还佫加一个性，咱人的性地哦，你先主持这个情。唔在讲，这个爱换灯的嘛，性啊，咱就讲东方木嘛，木就是性嘛，情就是咱即马讲，咱人有情感的嘛，树啊、甲石头、山啊，迄无情感的嘛，所以讲咱人未当重情嘛，少年重情啊，阿妈这个情爱淡淡啊薄嘛，卖结怨嘛，啊你再袂去嫁。去记过去的怨嘛，哦，新妇的怨，当时的怨，孙仔孙仔的怨，你这情若报无，你就未扣分嘛。是咱一点灵气嘛，以后咱就要放下，要看破，随缘嘛，哦，你安尼来当修，啊去不留嘛，啊你未执着嘛，你修了好歹。人人见安尼，你敢无法度去甲管安怎哟？万身万福啦，伊都无法度救一个人的心啊，何况咱一个人，你甲关心哪有效啦？你卖无，你都贵都上惊你卖种的人啊！贵要工作拢，伊唔敢去起底讲跋输脚的啦，跋脚有无？起身也得有无？迄贵嘛唔敢活。都在卖啊，都在讲啊，是咱一点灵气，要来讲着顺家，咱的心性，伴咱有稳这条灵魂，要来讲着通天顺啊，这是咱落定这条灵性，开源转到清净，是咱无形这个天地。行出来这条圣意啊，恢复这是天性，开源转回来这是本性，这是灵源一点气，打通咱顺家这个庙啊，这就是咱的大楼子啊，哦，大楼子就大无极啊，就讲大楼更天啊，所有的名就是讲咱来个至极啦。自性啦，啊，这就是咱恢复本性啊！哦，这个字就是上悬，搁再悬啦。现人有无定天性，开悟转家现世明。我有这点灵气，金宝娘教我，我要学啊，搁再复习啊，搁再学会晓啊，学会晓自然当世啊。母牛甲我点一个，我就知影母牛伊心内底意啊，啊，即叫做意会啊。即马我就是甲母牛咧意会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啊。有诶，那这个话讲较袂认同无？讲母牛伊要叫我家己做工课，念经是念你诶。你唔是要念母牛的经过，母牛听啦，是咱家己要听。即嘛母牛咧教咱，啊你使要搁教母牛哦？道理正互换呐，所以你爱知影讲，咱是凡世间下等的人，啊你讲这个话，搁要母牛听？啊话讲，伊是做天的工过啦，啊天搁你这个小小分子来甲做。是咱家己爱做好家己为标准啦，
这个狗仔路，你若顾好，你就袂堵的啦。啊，你慢慢烦恼别条狗仔路啦。咱四川有四川的狗仔路，屯南有屯南的狗仔路，屯东有屯东的狗仔路啊。啊，你逐条若通，你就袂堵的啊，水就会当细水长流啊。用安尼咧讲，比较较标准啦。是咱一点灵气，取咱元天这条神啊。今仔有资料，我慢慢啊取，慢慢啊，这个物件较重要诶，我甲记起来。五档也要提起拍，伊个说咧，搁加伊，家己知影有无？当然你是比我搁较突出啊，机会嘛。但是你有诶不耐烦诶，伊都哪有可能啊？你写甲目睭睭，我看咧我都昏去啊。啊，这就是啥？忍就无够嘛，练耐都无够嘛。啊，一个一月一月，一年有无？年资若够有无？你着想袂开啊嘛。啊，想袂开着啥？要死无都倒转去啊。啊，你若用头只波迄个，现主席是倒去啦。但是这条灵，你着无主归魂啊。你无一个所在啦，住就是所在啦。啊，你这魂要归倒，当然是半空中，要经过七处嘛。咱这里是月金木水火土嘛，一周期嘛。哦，你搁这世人死，你用安那自杀的，你还搁后摆六界嘛，你才会当投胎嘛。是咱用安尼形容啊，但是这个内涵。受这种职的嘛，啊，无人哪会讲歪？你现主席讲快乐事，这就是你知影讲，你这个业还未离嘛，行还未完嘛，是咱一点灵性。要来讲着通天本性，生死爱顺自然嘛，啊，你万免买别人个，哦，那就贪玩，哦，这就是咱歪。压出着大果嘛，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顺着这条天命嘛，咱家己会顾好就好，唔免贪甲别人个啦。话讲啊，你头前只买起来，我讲我做机哦，也无趁钱啊。我若只物件卖互人客气有哦，卖卖去有哦，我就阿弥陀佛啦。送人啊，你有真济来哦。拢讲个大嘴斗的话，风凉的话有无？但是我家己做啥，我家己知影啦。啊，这就是咱的定心嘛。啊，有诶，你若甲别人甲你讲，讲很严，啊，神奈拢无保护我，啊，开台圣王真哩无灵感。啊，讲的是啥物意思？你心无在嘛？你拢要靠别人的力量嘛？家己唔打拼嘛？这就是修持的弱点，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转着通天本性，是咱顺着清净的天界。咱爱是家己会知影嘛，知影是啥？道大嘛，无缘无缘的大嘛，变过来叫做大道嘛。咱无爱大心肝就丢啦。这就是咱咧讲的。咱咧讲道，会当用大心肝。世间，你咧讲名利财气，你袂当有大心肝。神有天也搞清楚，是咱一点良心，是咱鬼母娘也天意嘛。既然母娘是教咱这个心，要倒转来连接天的心呢，这才是道心呢，哦。所以讲，真正一玉江山，真正咱的心是伫天的中，天看起来迄点，天就是咱的道啊，咱的小通，这个更，这个讲的道啊，管道啊，啊，咱唔知道这个气息，是咱顺着这点灵性，是咱要救，到来真理上天明。开源转到现世情，顺着原体这点意，带有灵感，
母牛心，这是咱共用的心嘛，大道的心嘛，整个合我来的真心嘛，真如本性嘛。本来这个心内底就是空啊，哦，太阳内底是清凉的，一射出来外口是强烈的啊，阴带阳，阳带阴嘛，一早我都存在嘛。是咱即马咧讲道，都爱用元神坐位嘛。咱无讲道，都爱用色神坐位嘛。啊，你若会当安尼猜你，你要讲道的时阵，你都爱真清净这个所在嘛。啊，毋则讲咱去的昆仑了有无？你要讲道，都爱遐嘛，遐嘛咧传，遐嘛咧传，无严肃嘛，无庄重嘛。啊，这就怎？打开始幼稚园，哩哩啦啦嘛，教育也无甲遐嘛。啊，咱会当用安尼讲，打开发你就是安尼嘛。啊，无这人记袂掉啊。啊，你要翻的遐物件，你就无法度啊。啊，所以讲，你要成为一个灵机，你要成为一个母牛，这种强调哦，一定爱各家翻身啊。哦，啊，这人去在舒适啊，心情啊，所有的。这个、感想再无同啊！哦，这足优美咧！哦，这山，这水啊，你才有迄个气啊！是咱来讲到青天这点心，咱爱是顺家，咱的心最主要就是咱家己的控制啊！控制有的讲做低阶啦，哦，有的讲做经论律。经就是老母啊，伊会翻嘛；论就是高僧所写出来嘛；律就是咱即马讲戒律嘛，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恢复清净的本性嘛。所以讲，咱有这条正法的天理，咱再来行出着先天的圣意，拢是无形这条灵性嘛。爱咱恢复清净，是咱一点灵源的灵性，要牵加咱这么稳定灵的天性。只有来讲着顺加咱的天性啊，天性是你即马读个内底这点啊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咱离未开着这点啊，多啊。你若一秒钟、两秒钟离开这点，啊，都唔是真正的道。所以咱咧讲道的时阵，这粒塔卡是静伫遮的嘛，一秒钟你都袂当离开伊啊。安尼这个道才会当贯道嘛，你咧讲才会煞拍嘛，人咧听有无，才袂感觉有缺啊，有缺陷啊，是咱袂缺少。今天要讲的是一直给咱添添这个心和病，大家顶数拢来到这，安尼就无计无教。啊，这就怎？我听你讲嘛，天和同人，人天啊，就是讲这个天和同人，和天大有嘛。大同就是大家拢有嘛，大有就是大家拢平平。安安，大家拢有这个物件，拢有够丰足，安尼咱就无会伫只有只修正嘛，有伫只计较嘛。假多变卦，有当时你甲用有无，真好用嘛。啊，只是你即马有去甲了解性无？啊，你若了解无，你就知影嘛。地山甲山地有无？哦，一个是欠，一个是放嘛，一个是嫁出来嘛。啊，一个是美的嘛，是咱行过的这条灵性。要来讲到清体，咱的本性，化开先天如灵，教咱定法无形，恢复正统天道，教化大天无上义。